冬天要多吃萝卜，对身体好处多多。今天分享一道萝卜鸡蛋汤的做法，汤香美味，营养丰富，食材搭配简单，端上桌家人都爱喝。一起来看看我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准备一根白萝卜，切去头和尾不要，不用去皮，再切成薄片，最后再切成细丝。如果家里有条件的，也可以使用擦丝器来处理一下。切好之后放入盘子里面，准备一块生姜，切成姜丝。小碗中打入2颗鸡蛋，锅中烧热，加入一点食用油，再放入鸡蛋来煎一下。鸡蛋底部煎到定型，再晃动两步，使鸡蛋受水煎。里面煎到金黄定型，再翻一个面继续煎。咱们一直把两边都煎到金黄酥脆就可以了，放在案板上，再剁成小块。锅中再次加入一点油，放入姜丝，先来炸一下，炸出香味。接着放入白萝卜丝，这个时候来开大火煸炒一下。萝卜提前这样煸炒一下，可以去除辛辣味，同时也能去除臭萝卜味，做出来汤鲜美味，营养好喝。煸炒2分钟左右，再倒入滚烫的开水，这里要记住了啊，一定要加入开水，这个才是汤汁浓白的关键。再放入鸡蛋，调味加盐、松茸鲜，再加入点胡椒粉，来推动一下，开中小火煮3分钟。在临出锅的时候撒入一点枸杞，再来点葱花，这么一道萝卜丝鸡蛋汤就做好了。这样做的萝卜丝鸡蛋汤汤鲜美味，好喝又开胃，尤其是现在天气冷了，喝上一碗全身都是暖暖的。喜欢吃的各界就赶快收藏起来试试吧。